所以我当时跟我老婆就表态，我说我们不来了北京，我说您放心，我回去把房子交了，我绝对把您放心，我就在东北了。这样一直到今天，我也没来北京，那房子我当时现在后悔了，我交它干嘛？我租出去多好。100多平米啊，而且楼层特别好，跟那葛优啊、梁天我们都住邻居那种。但是师傅的话，师命不可违。我不这样要求他们啊，我必须这样做，因为我们这代人跟他们这代人还是有点区别。那您怎么说服您的爱人呢？我爱人在这方面绝对支持我。我给你举个小例子啊。我爱人怀孕，马上就要临产了。1982年，我应这个文化部的约请啊。参加中国优秀曲艺节目巡回演出团，要到西南西北13个省市去示范演出，还有几天就要生了，我爱人就说你去吧，就无条件支持我，但是你给孩子留个名，你不知道是男孩女孩，而女孩呢就叫师萌，要男孩呢就叫师帅。这样我们夫妻就洒泪而别。我就到了北京，到北京的第二天我爱人就生了，难产啊，但是我一走要走3个多月，将近100天啊，等我回来天已经天寒地冻了，东北很冷啊，我回来以后我爱人在火车站接我，给我带的棉大衣给我披上，然后回家，到家里以后我女儿在床上躺着，哎，不好意思，我很激动啊，床上躺着，我没当过爸爸，头一回，我爱人说这是咱们孩子小萌萌，我说那让叔叔抱抱，没当过爹，头一回我说让叔叔抱抱，不好意思，这都是真事儿，这绝不是杜撰和夸张，所以作为一个演员要牺牲才能有收获，这种牺牲是常人很难做到的，所以我也有点激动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。剧组连纸巾都不准备，我们都从嘉宾身上来。那施先生收徒的标准是什么样的？标准就是做好人，说好相声，但是最关键就是我跟苗阜说的，得有天分、勤奋、缘分，最关键的就是本分。特别是今天，一夜走红啊，太多了，赶上好时代了。像我们年轻的时候，我们是靠一场观众一场观众的去说，人观众才能认识你，才说哎呦这个人说的不错，叫施圣杰。获奖以后别忘乎所以，不可以飘飘然，不可以带若干个助理出来，不可以坐在房间里叫餐，这是我的原则，我不能要求别人。苗阜老师现在有几个助理？我和王老师啊，还有我们全青曲社共用一个助理。那个助理太惨了，我觉得。施先生作为师傅是好呢是不？一般。一般。对。不一般啊。那您觉得您的徒弟们呢？也一般。但是啊，我不夸张啊，我们这里边徒弟和义子啊，他们走到街上都堵塞交通啊。咱们台里能把他们都拘来，对，当然有一部分是充于我的情面，有一部分主要是您的情面。这个王生老师，我们打了30多个电话也不来。